瞎聊天啊！我跟杨叔说别瞎聊天。没事儿，想说啥说啥。可紧张了，有把柄在那个杨叔手里。已经记不清是哪一批把柄了。开始吧。Hello， 我们小院的伙伴们还有亲友们，欢迎我们的黄兰老师。大家好，黄老师好，我是黄兰。对，黄老师，您是我的亲友，闺蜜。杨叔，这个我介绍一下，这个我跟杨叔认识20年了。哎，我觉得王老师蛮勇敢的，带个男闺蜜来相亲的综艺，你是怎么想的？这个是20多年，就是结婚的那个场地布置，所有的 key visual 都是他在做，所以他跟我们家里的关系都很好。哦，就未婚的时候就认识了。对。哦，当时对他选择老公有过什么疑义吗？很祝福。再找也很祝福。当然。徐工觉得王老师带一个男性来，我就觉得我其实跟饼干我们在云南那儿聊了特别多。对。那您怎么不请一个女闺蜜过来？怎么没有？那个院长是杨叔，是咱们国家非常有名的这个结构设计专家，北京的最高的超高层中国尊，就杨叔是主要的结构负责人。杨叔在我心里其实既是一个朋友，又是一个前辈，也是个长辈。恋爱的事儿是我其实会带到杨叔那儿，就特意给他看一看，带给我看，他也汇报让我给把一把。那当时亲友局你没来哈？当时有点事儿，但是我对这个事情不是很了解，因为以前没有接触过。其实如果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哈，他那天给我打电话以后，我挺后悔的。其实那时候应该把其他事儿推了去，所以这次，我就很坚决，必须来的。我是我们这个节目的顾问，今天是亲友团过来，咱们一起追哈。对。好期待第6季发生了什么，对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我没在电视上看过自己。Hello， 谁来了？ Hello， 你好。Hello 呀。Hello。我发现男性的眼神都很这个敏捷，非常的机敏哈。对。对，这是我第一次见所有的人。这是你的闺蜜吗？我的男闺蜜，第6个男嘉宾。你会不会觉得，因为我了解我的闺蜜，我知道她的口味，所以我先过来先扫一圈，哪个可能是她的菜？当时的感觉是？第一个感觉是徐工。对，然后和木木。今日活动，日落小院探亲日。我是饼干。你在干嘛？我同学来了，还有一个呀，看过去了，很紧张。我跟他说没关系，他让人过来会介绍的。今天上午，我要给你找点吃的去。不用，这就可以了。起身了呀，他走进去了。你在干嘛呀？别弄了！今天早上这个特别好吃的。他得给朋友准备粥啊，挺暖心的哦。王老师没给你弄早饭吧？没有。你们就自己。马晴，你看这个，是你买的粥呢。你是工具粥，不是给他的粥。这是大嫂买的粥，兄弟喝一口。打包的隔夜粥。黄老师。那谁你好，我是 Ken。你好。已经有种正牌女友被介绍的感觉。要想留住你的人，就要留住你的胃。你这个措辞不太像教授。这个亲友是一个比较犀利，提醒我的朋友少说话，多看。孙子兵法，刚子兵法，多说多错。哎呦，杨院长心里在流泪，一个人在那边。徐工真是有点让人心疼，很心疼的感觉。还在那个氛围里面，其实就是这样，因为大家其实其乐融融的，我就会觉得。徐工好像是。王老师敏感的注意到了徐工的情绪啊，我想饼干跟他去聊，分享一下吗？哇，
眼睛里带着慈爱啊。对，老父亲了。徐工就是在谁面前都有少年感，真的是。对，我像大家的公公的儿子一样。就谁在你面前那个妈味爹味都出来了哈。是少年。对。到了一个男生，你了解他情况吗？他60岁，他有30岁。我们聊过，他说他也不会要再有小孩。就上来，你为什么要问这个问题呢？因为我觉得大家来参加这个节目，可能是有一种憧憬在这边的。从生活的角度上面来说，它一定不是单纯的就是谈恋爱那种风花雪月诗酒花。它一定会有那个柴米油盐酱醋茶，这就是王老师说的，一定要找个理性的人来帮助规划一下未来到底会怎么样。结了婚的幼稚的男人更幼稚。这段我感觉好像饼干是有点犀利的哦。其实也还好，我觉得其实我们都幼稚。我们所谓的成熟，只是因为我们的社会角色。然后或者说我在工作当中承担的责任，去呈现出来的那种成熟。当我一个人在家的时候，甚至说当我跟我的孩子以及我的太太在一起的时候，其实我很幼稚。包括在我的父母面前，他们始终在他们眼里面，我始终是个孩子。没有安全感的时候就比较孩子气。对，其实男人都很幼稚。我只能这么说，到了70岁、80岁，可能都有他幼稚的一面。的确，徐工是没有结过婚。对于徐工来说的话，他是一个比较特殊的。我觉得这个是很多人都问过我的问题，因为其实我们都走过半生了，就活了半个世纪了。然后其实后面的时间，那看什么对自己最重要吧。所以这个有孩子的这个想法跟杨院长说过没有？以前他交女朋友的时候是聊过这个事儿，因为以前都岁数小，随着年龄啊不同的阶段，人的想法也会有一些调整。对这个事情说实在的，他是有一个权衡的，他会面对现实的条件，选择不同的解决的和需求。所以我觉得饼干还是敏感的抓到了这个很重要的点。我觉得可能来的女嘉宾都不会想再要小孩，对，就是说与其规划说要不要个孩子，就不如看看就是未来能走到一起的这个人是个什么人。这个是更重要的。如果人对了，其实孩子不孩子无所谓。如果相处的过程他能够走到婚姻啊，走到两个人走到一起，其实这个问题在这个相处的过程中就应该能解决。所以我也并不是在给徐工，就是说想从徐工这边得到一个明确的答复，只是我觉得在这个时候应该把这个问题抛出来，哪怕大家去思考一下。对，这思考的过程本身也是了解自己的过程。所有的刚才这个过程，我的感受就是说，他谈这些问题都是建立在两个人的感情相处到什么程度的前提下。对如果你在现场的话，你会怎么办？我觉得我会鼓励他应该更明确这个孩子的问题，前提我如果是这样的，我会做什么样的选择，是吧？不要回避，就咱俩聊了，就没他们的事儿了。他俩退后啊。对。家长对家长。这个徐工也理解，就是因为我只有1天的时间，但其实我们也只有15天的时间。对。但是来日方长。对，这不是来了吗？哎，谢谢你看，他刚才来了以后，给我理了一下我这7天的约会日程。然后突然间发现，怎么我大部分时间都跟你在一起？对，他们这里面讲的好有意思哦，就是看似谈笑风生，其实女生说我可能还想要别的选择，而男人说就应该我们俩在一起多了解。哇，他们里面2种观点，一种就马琴说我应该趁机多接触人，换一换会比较好玩。还有一种就是说我既然喜欢你，我们就趁机多了解你。就是我们可以1对1多深入，我们一共就15天，对吧？越深入越好。就我很理解，最初的时候马婷会去说这样的话，因为我是觉得这是一个确认的过程，我是需要通过去了解其他的人，最后来确定我最初的选择是否正确。有了这样的一个过程了之后的话呢，才会更加让自己有更坚定的自信去往下走。马琴啊，她其实不是针对这个人，而是对这种行为。她一个女性，她受到保护、受到关怀，这是感性的东西。
但是刚才您说的，那他就是回归到理性。但我理解到有些时候女人是这样的，就是她又希望男生呢多一点的保护欲啊，但是又希望不要太过界。对。但我说实话，牵一牵，我觉得有一点太……我觉得你有点紧张了。对我来说的话，那到这个份上了，我觉得对我来说无所谓，可能换个别人我也会背。就是你能不能就是不要理我几天了？不要理我一天。他说出这句话了。对。好，可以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突然看哥帅了很多，有没有？有。对。在这个关系当中，看哥刚才的表达，有些人，比方说女生说我想选别人，有些男人就玻璃心了。不用跟他们一起走，不要去给对方压力。但是看哥完全没有自我代入，他没有觉得说我想去找别人这个事儿，马上联系到对自我的评价是我不好，而是他理解 OK， 我站在你的角度说你想多点选择，或者你有点没有安全感，你可以啊，我尊重你啊，所以我觉得这也是个内心强大的一种反应，是所谓的成熟的男人。你认为目前为止的话，谁让你的心动的最多？一堆吃瓜的。罗非。刘梅是真的不知道罗非不喜欢他，对，他有点意外。他比较执着，刘梅对自己的感情会比较执着一些。你和他在处理，这是兔子的儿子啊，这兔子的儿子30岁，这是李李的女儿啊。问一下徐公吧，谁是徐公的亲属？来问一下。徐公。这儿呢。徐光，我可以做你的亲友吗？我已经了。哎，你别这样。对，其实很温暖，大家都很温暖。对 ，Ken， 来啊 ，Ken， 你要感动哭了。对。哎呦啊，都到后面了。我有2个朋友，其实都是因为时间的问题就不能来。我心情其实不太好，所以我给你打个电话。哦，是给我吧？啊，17号我记得是。别人都有亲戚朋友孩子来，就我谁都没有。露露当时接这电话也挺难受的。你别说，那天我接完你这个电话，我还在那儿坐了半天，因为他在疫情期间自己处理母亲的事儿，整个那个过程，我就觉得真的是他很无助。在那时候，他也会给我打电话说这个事儿，我们俩在彼此心里一直都是一个很重要的人。这么多年，在这个社会上沉淀下来的没有血缘关系的这种感情。我觉得这份情很重，真的。我一直在想，你为什么来参加这个节目？从我的感觉，我其实没太想透，因为我觉得他很丰富。后来我想了，就是他内心其实是有一个孤独的地方，所以我就检讨自己，我觉得我关心不够，好好检讨一下。但这种孤独感会不会让你觉得，我就更想要找一个未来的伴侣呢？我是很希望有一个家呀，因为其实我在这儿，我每天我都是很早下的，我最晚一个上去，我就希望能跟大家多交流，多一点时间跟大家待在一起。这10几天，我们就发生了很多意想不到的友谊。其实人跟人之间这种友谊的生长速度，比我们跟异性的嘉宾去约会建立情感关系的这种要快和就是迅猛。